降噪幅度、声音这一个是对的，你也可以进入到这边来调，而这边有的其实就是这里，两个是一样的，所以我一般来说我就在这边拉，你每一个都可以去拉它，拉到你觉得那个声音不影响你原来的声音，然后又把一些杂音去掉一些了。记住，只能去掉一些些。你去掉非常多的时候，你原来的声音也变掉了，那可能不是你要的。这一个给它一个信号就是基本上会用的90%都是它的。那你们再试试看，这个听得出来听不出来？来试试看。我们声音就最后一个就是这个了。那要不要重拉？原来那个插拿掉。拿掉没有错，但是消除齿音不要了。影片呢？影片还在啊。影片那你已经作用过了。拿掉就不会作用啦。消除齿音那个效果空间那个消除齿音把它拿掉啊。2018 12.3以后的版本有这个功能。说那个12.3以后的。对。那也是在音频效果里面吗？对，它在那个你只要点，因为那个就至少2轨嘛，至少2轨，然后你在就是这个地方上面，我们上面不是有那个平常都放在那个 editing， 对不对？我们平常都放在这边啊，然后我们会动可能还有它的，然后你要做这个效果的时候放到这个地方来。然后你有没有发现这边有对话跟音乐？你去点，例如说你点，不管点它，例如说你点它，你定义它为对话，它定义为音乐，它底下会有一个就是叫做音频闪避的功能。那这边可以定义，那但是不会有那个对。它这个版本的功能没有出来，所以你要到12.3以后的，然后去勾它之后，它就会自动闪避了。因为遇到人声，它音乐自动会变小。对，但是你要先定义，好。定义人声谁是人？说是你的客户可能每一支，例如说你一支影片2-3分钟，客户每一次一答出来就至少20-30万起跳。假设啦，那你可能真的要去买一个好一点的3轴稳定器。那个现在大陆那个云鹤，其实我就觉得 CP 值是蛮高的。云鹤就是天上飞的那个云鹤，然后，但是如果你的客户常常一支影片2-3分钟的影片，他要你3-5万就要把它做起来的话，那你真的不要去买那种东西。因为那种稳定器，它基本上3轴稳定器，你纳入的东西，它跟你说那个可承载重量你一律打6折。它如果告诉你说它可以承载5公斤，实际上你不要超过3公斤。大陆人一个坏习惯就是很喜欢讲大话，对不对？话都说的100分，然后实际上就剩下1半以下。所以说你要看你的相机会多重。但是实际上那个东西没有你想象的那么美好，因为除非你的相机是用定焦镜头，然后或者说你的变焦镜头的长短是不会动的，不会变长变短的。只要你的镜头是会变长变短的镜头，你只要一变了，你都要重新让它去抓 balance。你拍摄的时间真的有那么长去抓那个 balance 吗？其实不一定。但是另外现在有另外一个选择是那个 SIMO 还是什么那个牌子，我可能我等一下查一下告诉你。它其实它是本身就是一个稳定器，上面它就有一颗小小的镜头，一个圆圆的，然后它没有视窗，它旁边有个夹子，你接上你的相机跟它做连线，你就会看到它那个摄影机拍的在你相机上面，你可以看得到。所以呢，它那个就那一颗，
它其实已经到1080P，而且现在比较新的那一代，我不知道有没有更新的，但是我知道的去年的那一代，它就支援光学电焦了，它有大概3倍的光学电焦啦，也就是它的焦段，我记得是大概在25.6还是26.7还是28，然后乘以3倍那个光学电焦，然后1080P。那个我会觉得，然后它的那个电池就装在你握的那个手把里面，所以它有一定的续航力。然后因为你的手机嘛，荧幕是用你手机的电，所以它那个用电没有很凶。因为它很轻，你要稳定的东西，只要是手拿的，你一定要轻才有可能稳定。一重你就懂，重要稳定就是要上肩膀，你们不可能去玩那个上肩膀的东西，所以。如果要的话，我会推荐那种东西，但是你千万不要直接去买，先去网络上面租，非常多可以租，你去租了，拿来试用，试用之后拍了，你都觉得可能租个1天吧，你就出去拍1整天，那个效果是你想要的，是可以符合你需要的，你就去买那个东西就对了。然后那种东西记得在台湾买大陆品牌的东西一定要买总代理的公司货，对，出问题了，出问题的几率蛮大的，然后出问题的时候有人可以帮你保护维修，那种可能水货它的那个价钱大概在12000到15000之间吧，不是很确定，但是你水货可能便宜2000块，你就赌你的八字够不够硬，你八字够硬你就买水货。反正保护期内不会有问题。可是你如果八字不够硬的人呢，你为了省那2000块，你出了问题，你真的会欲哭无泪啊，找不到人帮你修。啊，那个品牌我再找一下跟你说。有一个听出的效果吗？有啊，它就是那个呼吸的声音会小一点。不是那个水波的声音不见了。你知道水货跟公司货差别啊？Hello， 我知道水货跟公司货了啊？像水波的声音啊，不是它的呼吸声音。水泡的声音不见了。个人买摄影器材。